今天来 A10三鼻站，要去走59统山步道。从三鼻站走到步道入口，还大概需要30分钟。往登山口的方向前进，会经过这个地方。德兴堂是一座古迹，先进去来看一下下。哦，保存得很完整呢，漂亮漂亮。看一下，哦，哇，哦，后面好多新的建案。哦，有个展览室。这个老房子真的是保存得太好了。来看一下展览室。哦，里面是介绍这间房子的历史。哦，录影中，好，我也在录影。哦，建筑特色。哦，好香哦！这个木头香。德兴堂的平面布局。还有介绍构造跟装饰。这是保存历史过程。古厝文化节。哇，这个老房子走进来的感觉就是不一样。哦，再来看这边。哦，这是家族的历史。哦，以前的房间。呀，竟然有洗手间，这么的，完全的融入这个建筑的洗手间，100分。好，要继续往登山口移动。漂亮漂亮。德兴堂旁边还有一间老房子，不过看来是有人住的，所以我没有要走进去，因为有停车，而且真的是维持得很不错耶，好厉害！前面还有这样子一片的小菜园，真是羡慕啊！有这样子的居住环境。超小路，哦，猫头鹰。哦，人家的房子哦，还有院子，羡慕，好棒的地方，羡慕。超小路进来，哇，这里沿路都有这种，就是老的沟丑，就是而且还是有人住的，真的是蛮有趣的地方。哦，香蕉树。这里还有一间，在这里面香蕉树后面，我来看看能不能拍到正面。哇，有院子耶，好好哟，好好哟哦，超棒的，超棒的，一样是有人住呢。沿路都有牛的装饰。哇，这个丝瓜没有晒干变成菜瓜布呢。哇，好好玩哦！没有人收，太可惜了。哦，这里还有很多人家的田地，所以其实从
A13B 站抄小路进来，这些产业道路走起来是蛮有趣味的。哦，有狗，希望不要追我。哦，这里其实很适合骑自行车耶。沿路有施肥的味道，有那个臭臭的，一点点臭臭的，不过还好。我比较怕的是狗，因为我怕狗来追。这里真是太神奇了！出捷运站走路不到10分钟，就有一种进入到乡村的感觉，进山里的感觉，好妙哦！机场就在附近。所以可以看到飞机。哦，果然，真的就是有人来骑车。这边还是不错的。好，谢谢，好有趣哦。马厩，对。哦，好有趣。刚刚遇到一群外籍朋友，他们在到处采这个，应该是林头吧。林头的叶子，他们说因为圣诞节要到了，所以要盖耶稣的，就是圣诞节的装饰，所以要盖耶稣的马厩，应该是马槽、马厩。糟糕，我不会念那个字。看到路标了，还有地图，要往南天宫方向前进，59统山公园 ，Go！ 竟然可以骑摩托车上来，好，步道口应该就是在南天宫附近，所以我来看看地图，让我研究一下。我看到有人下来了，应该就是这里。59统山森林浴步道，这边可以上去，然后可以骑摩托车上来。其实有很多丝瓜，是我刚才看到的菜瓜布的那个丝瓜。哦，卖东西的，哦，岸门林教老板。哦，地瓜、南瓜，卖袜子的也有。哦，竟然有蚊子，忘记带防蚊的了。哇，沿路都有在卖东西，真是太强了，神奇。好，走，要去草坪活动区。啊，楼梯来了，运动。这里有一张比较完整的地图。我从南天宫上来，然后走旁边的森林浴步道，现在走到这里了。那想要从森林浴步道走到这里，有个晴天草坪活动区，然后再看心情，有一个狮子头瞭望台，不知道有没有办法走得到，反正先走走看。所以大概会这样，这里可以走一圈环状的，然后再回来。好，随便走。台湾的郊山还蛮好走的，这里人蛮多的。刚刚闪了一群人，然后走上来的遮阴也很不错哦，不错，可以。不过都是铺好的水泥石阶，我个人是比较喜欢自然的泥土路就是了。走上来，这里有个观景台，来看看可以看到什么风景。哇，搭得很不错耶！哦，完全不知道这里是哪里啊！对桃园地区还是很不熟悉。跨我哦，看到那座桥了，那我知道了。
那里就是那个什么芦竹的采花什么什么节之类的。哇，好没有建设性的解释。哦，飞机从这里飞上去，所以机场在这附近。今天雾雾的，哦，看不是很清楚。这个森林浴步道真的是悠挤的。刚刚看了地图，其实还有几条什么六福啊，还有一个忘记了名字，都是往同一个方向的。可能每一条步道的路况不太一样。那这个森林浴步道就是最轻松的样子，又挤的，都铺得好好的。又挤的步道，适合亲子游，让小朋友可以走得很轻松。梧桐酒山，所以有梧桐酒，1、2、3、4、5。这里快接近公园了，所以人也变多了。梧桐酒山公园到了，好多酒桶，很有特色的装饰。走，哦，到了晴天草坪区，哇，好大一片绿地。好适合遛小孩的地方哦！赞！哦，很棒的地方耶！哇，绿油油的，赏心悦目，就是舒服，搭配这个阳光，小情侣在拍照，好可爱。收集第一个有动物的路标，没有想到竟然是有蛇出没哦，好可怕哦！好，现在要回去了，走自然野径回去，这边下去。自然野径步道因为都是这种碎石泥土路，所以感觉人比较少一点，比较舒服。早知道应该先走这一条的。刚刚小朋友好多，可以，很不错。虽然没有 view， 但是树林的味道很赞。哦，在这个步道里面，竟然还有这样子的 Togatsu Magic。健康吃拔的，然后这个自然步道真的是很自然，不错，很自然，这个真的是废话，但是开心。从我这种不断的废话的状况就知道我很开心。接回了要往南天宫的石梯啦。走回登山口啦，这里是南天宫。然后这整个步道其实不长，来回大概4公里左右，是一个很轻松的步道。我现在自己走了一圈，我觉得上去走自然步道，回来走森林浴其实是最舒服的。好，肚子饿了，要回家了，拜拜。